嗨，我亲爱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 mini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我呢，今天刚刚买了一个全新的相机，我刚收到它，当当当当，在这里，哈哈，全新的。所以呢，我想跟你们一起打开它。那在打开这个相机的过程当中呢，会涉及到很多实用的中文表达和一些中文词汇。那你们跟着我的镜头一起看一看我新买的这个相机里都有什么，以及全过程我都用到了哪些实用的中文。OK， 然后我不是在做相机广告啊，我是因为真的很喜欢这个牌子的相机，然后我一直想买很久了，但是无奈它太贵了。最近呢，它降价了，因为它会有新款上市，所以这个老款降价了，我才舍得把它给买了。OK， 好，来跟我一块儿把它打开啊。那首先呢，这个我们是叫它相机，然后它是全新的相机，全新的意思就是还没有用过，甚至还没有打开。全新的相机，然后它的名字是 Pocket， 口袋。为什么叫它口袋相机呢？是因为它非常的小，那可以放进我们的口袋里，便于携带。那这款相机主打的就是特别适合我们拿到外面去随身携带，拍摄生活日常啊，拍摄 vlog 之类的，所以它叫口袋相机。那这个盒子的外观，首先它是什么颜色？这个颜色怎么说 ？OK， 它是白色的，白色的盒子。然后这个盒子的外面呢，有一层膜，我们叫膜，包裹了一层膜。一般我们买这种电子设备，它的盒子外面都会包一层这样的膜啊膜。哎呀，我需要去拿一个剪刀，不然我好像手指有点打不开。OK， 你们等我一下，去拿个剪刀。嘿，回来啦！拿了一个剪刀，这个是剪刀。好，我现在想要打开这个盒子，那我要在这个膜上划一下，用剪刀划一下，划一下。你真的要小心哦，小心！刚才我差一点划到手，所以我们要小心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，我真的不是很擅长打开这种东西。好，划开了。现在呢，我要把这个膜撕下来，撕下来。好，撕开外面的这层膜，撕开这层膜。哎呀，好的，我们把这个盒子打开。好，打开这个盒子。首先，我看到的是这个，这个是干燥剂。为什么在相机里会有干燥剂？好吧，我也不知道。而且它上面还写了不可食用，谁会吃它呀？太搞笑了。好，然后这个是说明书，
说明书，然后我们打开这个说明书，会看到里面呢有很多的图片，还有文字，它详细的告诉我们如何使用这台机器，然后每一个部位的名称是什么，有中文也有英文，还挺详细的。我跟你们说哈，我特别不喜欢看说明书，就是我一般看到这种图文的说明书，我头一下子就会很疼，一个头变成两个大。这个谚语我们经常会说，一个头变成两个大，它表达的是一种你突然间感觉很烦躁，然后不想去做这件事儿，头很疼的一种状态。比如当我看到这种说明书，我就一个头两个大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我把它拿出来哈，好像是个包。对，OK， 东西还挺多的。这个是它里面的一个包，相机包。你们看它这个包是用这样的一个袋子装的，然后袋子上呢，这里是有粘性的，这里很粘，很粘。我们也说它有粘性，你这样把它这么一粘，就粘住了，打开也很方便，对。因为我买的是一个全能套装，然后它就会有很多的配件，拿在手上呢，感觉不是很重，还可以。那将来我出门拍视频的时候，就这样一个包包，我觉得也是蛮方便的哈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打开这个相机包。看看它里面都有什么，我真的还挺期待的，因为我想买这款相机很久了，一直没舍得，现在它终于在我的手里了，我要有一点点仪式感。感谢我的粉丝们对我频道的支持，让我终于把这个相机买回来，给你们拍更好看的视频。好的，那这个相机包上面呢，它是拉链，这个是拉链，我们把拉链打开，好，哇哦，好多东西哦，这是什么？呢？当当当当，这个就是口袋相机本机，这就是那个相机了。如果没有买套装的话，应该就只有这个。哇，它真的好小一个呀，非常的小。我买这个相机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小，然后它是专门为大家出门拍 vlog 准备的。就是你们能想象吗？我在户外拍的那些边走边讲话的视频，我之前不是用手机拍嘛，然后全程举着一个手机在手上，我给你们看一下吧。我去拿个我的手机。好嘞，那比如说哈，我在外面给你们拍视频的时候，我就这样子，全程举着手机，然后这样子讲话，边走边拍，就会有很多人看着我，我就觉得自己非常的社死。社死这个词是一个非常流行的，尤其是在年轻人当中啊，我们经常说的一个词，社死，就是周围很多人看着你，然后你觉得很尴尬，很不好意思，你就可以用社死这个词。然后我本身也是有那么一点点社恐的，社恐这个词也很常用，社恐。
然后就在户外，尤其是一些景区人很多的地方，再或者是在餐厅吃饭的时候，就是一直这样子边走边讲话，就非常的尴尬。然后呢，也会有很多人看着我，还会有人过来问我你在干嘛。就我觉得不是特别的方便。但是这个相机你们看，它很小哎，那我就这样子就很简单，而且它很轻，很轻，很轻，拿在手里也不会累。不像手机，手机还是有一点点重量的。还有就是手机有一个最大的问题，就是内存和电量，这两个是我出门拍视频遇到的最麻烦的问题。要不然就是内存不够，然后我需要经常把照片、视频导出来；要不然就是手机会没电，没电。因为我们需要用手机的场合太多了。手机呢可以坐地铁、坐公交，可以打车，可以买单，可以付费，一部手机搞定一切。那么就意味着它的使用频率非常的高，它没电的时候拍视频就经常会卡。有的时候我还遇到过，我明明已经说了半天的话了，那个语言、那个状态、那个情绪非常的好，但是没录上，没录上，你们能懂吗？那种很痛苦的、很尴尬的场面，我就不想让它再发生了。而且现在呢是夏天了，天气很热，有的时候我在太阳底下拍视频，手机会发烫，很影响录制效果。这就是为什么我想换一款专业的拍摄的相机的原因，为了给你们拍质量更好的视频。好的，这个地方你们看，小小的这个是镜头，非常小的一个镜头。这里应该是显示屏，然后这上面有一个贴纸，你们看，这里有一个贴纸，可以撕下来。那这个贴纸上写了这个屏幕要怎么使用，它上面说旋转这个屏幕就可以开机和关机，旋转屏幕。然后这个是拍摄按键，这个是拍摄按键，应该是按一下它，然后就可以拍摄了。那这个相机呢是可以拍照，也可以录像，拍照、录像。我先把这个外面的贴纸撕下来，贴纸撕下来了。你看这个屏幕是可以旋转的，然后一旋转就开机啦，开机，它开机了。这个屏幕是触屏。它需要我下载一个 app， 然后跟这个设备连接，下载 app 跟设备连接，才能去激活设备。那我们等一会儿再激活，我们先往下看看配件都有什么。这是个啥？这是一个麦克风，这里呢可以夹在我们的衣领上，夹在衣领上。麦克风有了它呢，我到户外拍摄的时候，收音效果就会更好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它带的电池。2块吗？2块电池吗？这个不是电池，这个是送的一个三脚架。这样呢，
这款相机就不仅仅可以手持拍摄啊，你用手拿着，我们叫手持，不仅可以手持拍摄，还可以固定拍摄，这样就更方便了。哦，它这里最后还有一样东西，我看看是什么。哦，这是什么呢？哦，这应该是连接那个相机跟刚才三脚架的那个东西，它叫什么我也不知道。就是一个连接头吧，连接头。这个相机包真的很能装，它里面有不同的分区，我给你们看一下哈。你们看它里面有这种不同的分区，然后不同的位置放不同的东西，特别方便。这里还有呢，这个是包在那个麦克风外面的，哎，这个叫什么呢？突然间不知道叫什么了，反正就是用来防噪音的、防风的，包在麦克风外面的，就是那种毛毛的防风的。然后这里是充电线吧？对，这个叫充电线。又是一包干燥剂。好的，就没有啦。现在这个包空了，我们叫空，它现在空了，因为所有的配件都被我拿出来了。你们看，所有的东西都在这里啦。那这个包里的我们就都看完了，看看这个盒子里还有什么。哦，它还送了一些贴纸，这个叫贴纸。不过这个贴纸不太喜欢，有点丑。这个是还有一个说明书，然后这个是一张保修卡。这个应该是充电线吧？不是，它是啥？哦，它是一个壳，这应该是保护相机的外壳，一个外壳。好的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要研究一下这个相机的使用方法，再看看它有没有电。如果没有电的话，要先给它充电。但是朋友们，刚刚我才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它这款相机呢是需要插入 SD 卡，我们叫 SD 卡，否则是无法拍摄的，因为没有内存。但是我忘记买 SD 卡了，所以呢，我现在还没有办法使用它。本来想带着你们一块儿，现在就出去拍一下，但是因为没有内存，没有 SD 卡，所以它现在无法使用。好吧，那下期视频呢，我会拍我的周末 vlog，我将使用它来给你们拍，然后我们一块儿来看一看它的拍摄效果如何，我再跟你们分享。OK， 今天的词汇你们都学会了吗？我觉得还是蛮常用的。好啦，那期待一下我的周末 vlog， 我用新相机拍的周末 vlog。OK， 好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